左边是悬崖峭壁，右边是万丈深渊。一辆房车和三辆小车正面相会，如此狭窄的挂壁公路，他们能顺利通过吗？哎呀，就这么宽，这里这一块有这么宽，就上面这么窄，上面这里太低了，它这个房车好高。好了，好，房车太高了，所以说只能在那个地方错开。好技术，好技术，开得好。我的车，耶耶，你这厉害呀，直接过了。这边牛逼，在那就直接过来。可以可以可以。这里是重庆的巫溪县，通往南阴村的一条挂壁公路。如果你也喜欢旅行，那么你一定多多少少关注过这一条公路。没错，它就是硬生生在悬崖峭壁之上人工凿出来的一条公路。面对如此艰难的环境，再加上如此坚硬的花岗岩，村民又是如何成功修建这条路的呢？我们来听一听当地的老乡是怎么说的。那个公路是好久修的啊？这个公路那些玩意儿20几年的。二十几年了。嗯。啊，以前也是。其实哎呀，原来是的，还得帮忙安上。这种悬崖呀。啊，原来是的，好难的，原来有这样的。你们上下过啷个过啊？我们上下过，啷个下来呀？这啷个下来？也是那么下来，那么走那些呢？这个点火的。以前没有修这个路的时候呢，他们走的是对面山上一条小路过来的。啊，那条公路后面那边有好多户人家呀。后面啊，嗯，我们东边没得几家人户的，我们这修那个路只有23家人户。23家人。啊，就是相当于一个村庄。你们自己修的？啊，自己修的。哦，嗯，这个路是他们村民自己出钱修的，嗯，因为之前他们走的是对面，嗯，你以前走对面上来的时候要走好久啊？走路？走路啊？啊，走半天呢？要走半天？嗯，要走半天。那现在路修好了过后啊？这如果有车的话，要不要好几小时？要是没得车的话，要走一天到黑。一天到黑？嗯。从那里你们到赶场要走好久啊？回家要一天。要一天？嗯，回家要一天。好久才赶一次场啊？哎呀，我们这赶不一场啊，不赶场啊？那，啊，不赶场，我们这买点盐，买点盐，不搞。据老乡所说，这条挂壁公路的后面就是他们的村子，名叫南阴村，总共23户人家。这条路就是他们自己所修的，距修建好以来已经20多年了。修建时的最大难点就是这条挂壁公路这一段，总共700多米的花岗岩，需要硬生生的在悬崖峭壁之上放炮炸出一条公路来。正因为如此啊，还有一位村民被炸瞎了一只眼睛。其中很有意思的是啊，听老乡所说，总共700多米的挂壁公路，23户人家平摊，每家人只需要负责炸出30来米，全部完成以后，这条路自然也就通了。你看这里，路边上的这个洞，岩洞，这个花岗岩，我估计是应该是花岗岩，这个石头硬得不得了。可以想象他当时修建的时候是有多么的艰辛啊！看一下这个高度，实际上大车都能来得了的。老人家也说了，这边修房子什么的，都是通过这条路拉过来的水泥啊、砖瓦这些修建的，说明这个路真的是修得很及时啊，解决了村里面交通的问题。那这一条路开起来又是什么感觉呢？纯粹就是稍有不慎便会万劫不复的感觉。除了这一段700多米最险峻的挂壁公路之外，其他的路也不容小觑。从巫溪县城到南阴村需要开车44公里左右，其中险峻的路段就有接近30公里。我们先要经过南阴大峡谷景区，然后才能来到挂壁公路这一段。南阴大峡谷这一段也是非常有名的，据说在冬天能够看到漫山的红叶，但是它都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路非常窄。盘山公路蜿蜒曲折，边上也都是悬崖峭壁。在这个地方居然能修出一个停车场，这也太神奇了。而且这个停车场还不小，给大家看一下是怎么修的。
看见没，根本没有平的地方，全部用搭了个吊脚楼的形式才把这个停车场修出来。这里呢还带了一个厕所，来这个地方玩啊也是不要钱的啊，就是开车一定要小心，这个弯路太多了。那这一次阿彪呢是受大学同学的邀请，所以特意从重庆的云阳县开车来到了巫溪县。听他们的介绍，这里有两大奇观，一个是云台市的壮观景色，另一个便是南阴大峡谷的挂壁公路。南阴大峡谷的险刚才我们已经有所领略，现在我们来到了高耸入云直插云霄的云台市。作为一个修建在海拔1200米的建筑，通过航拍就可以看出它那突破天际的宏伟气势。不仅如此，到了过年，这里还会铺上厚厚的积雪，加上不要门票，这里简直就成为了来巫溪旅游必打卡的景点之一。除了开车可以到这里以外，还有一条路叫万步云梯，可以直接从巫溪县城步行到达于此。但是它真的有10000步吗？我想没有人会无聊到把它数清楚的。